让你笑我，我也没拿到我手上飞出去的。山是山，水是水，钓鱼就得天天怼。哥哥们出门开竿了啊！小猪今天来到了风云钓场，我跟你们说，刚问了一圈，他们都用24拖24。妈呀，线被小了！我今天拿的最大的线也才20号主线，待会儿把子线放过24号吧。走上钓位，总长13.5米啊，鱼竿用拖钓旗舰5.4米的。线组搭配 K23 18拖20，哎，小猪图还是铁啊！本来想用24号线，想了想算了，就用18拖个20，切了再说嘛，对吧？小线毕竟比可能好一点。老板，开始。刚刚把线打下去啊，老规矩，先守10分钟，10分钟没口，咱们再慢慢飞料。他这个钓场不认重窝，重窝一拍，必热。咱掐鱼吧，你就把这个狗掐给我嘛。不给我掐吗？你掐赢了，我送你跟标3加强嘛。你掐输了，把拖竿给我。我10根我都不给你掐。哎呀，我18拖到20啊。行，听你的，跑太少了啊，2节太少了，跑1节干啥啊？3、4颗3、4颗的飞。哇，别呕猴啊！好不容易来一条还呕猴，别叫我，上鱼！哎呀，好有劲儿一条鱼！哇！哎呀，真有劲儿啊！你来太早了，鱼我还没溜出来呢。哎呀，你还嘲讽我呢？调整了之后啊，不到10分钟上了第1条鱼，现在第2尾我来了，补点料，不对，应该是飞点料，他这认飞料呢，不敢打中我。完了，切线了，可能。我看一下，然后我刚那股劲儿不对，没切，跑了，一坨没。刚说放松一下，等半天没口呢，哎，哐一下一坨没了。人就不能放松，就该认认真真钓鱼。先补点料。见我们钓完吧。哎呀，你把我鱼钓上来了！他把我鱼钓上来了，我都说了我来。他说啊，我再飞一勺料，然后就脱竿了。哦呦，你这个鱼劲儿美！哎呀，老出这种事儿！刚又有个一坨没啊，然后赶紧把钩子检查了一下，发现钩尖磨没了，立刻马上换副新钩，免得到时候又有这种状况。哎呀，哥，对不起，他太冲了。没有。他一起竿就跑你那边去了。你看我们2个人溜一条鱼，鱼一下子窜隔壁去了。钓了好几个了啊，见了5、6口的，一坨没也挺多的，上了3条鱼。趁着现在给你们把正事安排一下，然后完了待会儿接着手。来。我一坨没的，他光一坨没都4、5个了。哎呀！
你笑我。我也没办法，我手上飞出去的。哦吼！哎呀，哎呀，这个脱杆绝了！哎呀，你看这脱杆猛不猛？直接从人手上抢杆，把杆抢到了羊角头上。这条鱼，你是不是给它军训过？哎呀！哎呀，这个是慢黑哦！帅了，帅了，帅了！老板，今天整体来说口还是不错的啊，没有想到睡过头了，来赶个下午场还能钓那么多条，尤其是从我手上抢杆那条呀，那个劲儿是真的大，差一点没拉回来。堂主说过2天鱼劲儿会更大，走，过2天再来。